好，到底是不是以色列做的？美国到底知不知情？我们看一下。黎巴嫩呼叫器爆炸案目前已造成至少20人死亡，伤亡者除了与以色列为敌的武装组织真主党成员，还有平民百姓，包含2名幼童。以色列被认为是幕后黑手，以色列情报部门的暗杀手段可以说是五花八门，包括引爆书籍、牙膏涂毒，还曾遥控机关枪杀人。譬如2020年11月，伊朗首席核能科学家法赫里扎德就在首都德黑兰郊区被遥控机关枪炮塔扫射突袭，他才刚走出车门就被当场击毙。搭载机关枪的皮卡拖车随即自爆，短短3分钟内，法赫里扎德就被刺杀身亡。空袭警报叫不停，轰隆爆炸声响起，草地被炸出大洞，冒出浓浓黑烟。以色列国防军18号表示，已对黎巴嫩南部多个真主党基础设施地点进行打击。黎巴嫩真主党也宣布，已跨境袭击以色列军事阵地。With regard to Lebanon, the United States did not know about, nor was it involved in these incidents, and we're still gathering the information and gathering the facts.以色列黎巴嫩互相轰炸，美国白宫方面也强调希望透过外交管道结束战争，学者则认为结束加萨战争是目前唯一的出路。南轩，我觉得这个新闻实在太可怕了，就我们常说这个现实世界比小说更加像小说，我觉得事情戏剧化离奇诡异的状况，我觉得你完完全全超乎小说，超乎好莱坞哦。我觉得有几点啊，这个有点就第一点就大家都谈到了，就 BBQ 竟然可以成为大规模的攻击武器这件事情。那今天 BBQ 可以这个样子，今天呢这个对讲机可以这样子，以前可能想象中的是比方说无人机啦，汽车，你汽车稍微弄一弄，哎，突然之间就变成一个这个可以行动的炸药，你知道一开引擎啊，你一开嘣就炸了。但现在如果说连这个 BB 扣跟对讲机都可以的话，那手机可不可以？家里面的微波炉可不可以？就所有的事情，如果说，而且就以目前大家都认为是以色列了啊，就是就目前这样子的一个可能的涉及攻击的这样一个步骤来看，刚刚赵先生也讲了，它是非常缜密的，它是一个事前，它可以安排到很久以前，比方说像上次他们在德黑兰去攻击哈马斯的这个政治局的主席的时候，他是在他入住前的1-2个月就先把炸弹准备在那个地方了，然后等你呢情报到了，知道你进来了，哗一炸就炸到你了。那现在这个也是一样啊，他事实上有一说是今年买，有一说是去年就买了，买了就是因为不管怎么样不用了智慧型手机了，改用 BB 扣了，所以他就知道他要买一批5000个这个 BB 扣，所以的话呢，他们就开始呢针对这5000个 BB 扣，不知道在哪一个环节上呢，就开始进行安装几百克的爆裂物，然后呢透过一个简讯一传，后就在几个月后进行爆炸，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已经到了那种让他觉得已经到了防不胜防的状况，所以我觉得这个运用一般的平民的这个一般的家电器具，然后呢进行攻击，我觉得这个已经套得太夸张。我觉得这是第一个，第二个 ，BB 扣可以到那么大的杀伤力，我觉得真的蛮惊讶的。他就是放几百克，甚至有几十克的爆裂物在里面，一个小小的东西，它不到，我觉得很多年轻人没看过 BB 扣嘛，哈，它可能不到我这个手机的1/3，大概1/3还不到，它竟然可以炸死人。我觉得这件事情实在让大家觉得太惊悚了。我觉得这个杀伤力之大的一个状况，我觉得也是吓人的。再一个就是它是无差别的，刚刚这个医生也讲到，我觉得无差别攻击这件事情也是在这一次呢匪夷所思的。我觉得到目前为止看起来的话呢，以哈跟以黎，我就已经杀红眼了，什么协调不可能了。不只是 Blinken 到了十几次了，现在拜登的中东特使就还在这个斡旋当中，人还在中东地区，但你说这样的怎么谈？你这样以色列跟哈马斯怎么谈下去？你不要讲以色列跟哈马斯，他事实上在加沙走廊继续的攻击中，现在黎巴嫩又多了一个新的战场，而且这个部分的话，你说要让北方的这个居民回去，那加沙的人民不用回去吗？只有你的以色列的人特别伟大，你就要回去，为了回去，你就要去炸这个黎巴嫩真主党，所以我觉得事情已经越搞越混乱越复杂了，所以我觉得这个目前看起来的话呢，这个战争只有继续下去的份，没有这个眼前可以停止的一个状况，一个契机。再一个，我觉得目前的情报战非常可怕，因为我觉得对以色列来说，事实上以色列的这个萨姆德他厉害的地方，其实有在于他这个事情不在于说他入侵渗透了供应链，重点他在于情报，他怎么知道黎巴嫩真主党说不要用手机，要改用 BB 扣？他怎么知道他要去哪里买 BB 扣？他怎么知道？而且他这个 BB 扣，他
藏了进去之后，他本来是要等到他们说全面反击、全面开火的时候才要去引爆，决定提前引爆，因为发现他们已经开始怀疑 BB 扣了。他怎么会怀疑 BB 扣？他怎么知道黎巴嫩真主党在怀疑 BB 扣？所以我觉得那个以色列的情报网已经做到了一个令人匪夷所思的部分。我觉得有可能是去年他不是被哈马斯攻击的时候，完完全全不知道这个情报，他大概痛定思痛吧，啊，所有的事情都动起来了。所以我觉得这几个状况，就对于情报，就是整个供应链的渗透，整个情报的掌握，然后到了最终杀猴人眼，用无差别的方式，你只要身上有 BB 扣，通通炸，我管你三七二十一。而且一炸之后，他很可能本来不知道是成员的真短成员，通通都知道了。所以我弟说他这样子的一个复杂的，就是它的看起来是一个很具创意，或者是说从来没有想到过的一个攻击行动，但它背后可能造成的政治的、外交的、军事的、情报的这些复杂的作为跟思考，我觉得是非常的，就你无法去想象。如果说纵容这个事情下去的话，我觉得不只是一个中东战场的问题，我觉得任何一个现在台海之间也有危机。你说像台湾，到底说他知不知道金阿波罗真的不知道他是一个以色列的空壳公司吗？依照我们跟 FBI 这样的一个关系，其实现在的战争是全球化的，武器的供应链是全球化的，在一个西方阵营的这样的一个里头，彼此之间共同合作、共同帮忙，某个程度是一个你不知道的秘密。所以到底这个事情会怎么样发展下去？如果说台湾依旧的是有一个在台海危机的状况底下，这个情节可不可能发生在任何一个地方，包括台湾呢？蓝轩刚刚讲的时候，我突然又想起来，他现在假定有三四万个真主党的这个党员会员，他开始一定给比较重要的人 BB 扣嘛，对啊，他不可能一下先给三万个人嘛，所以这五千个是我们最重要的干部的小组长或怎么样先给你们，所以这一炸其实对真主党来讲，这蛮惨重的哈，名气大伤。这是一个，第二个呢，我昨天就讲，我说情报单位或是这种科技单位一定有外围的公司，比如说这个以色列 Mossad 一定有外面组织一个公司，我们的情报单位跟我们的中科院，他也有外围的公司，因为东西买不到，他要经过这些公司啊，这边在全世界各地去买啊，等等，都是这样搞的哦，很几十年都是这样子的，就讲中了吧？今天果然证明，他现在已经证明，这个《纽约时报》说就是谋杀的设在匈牙利的外围公司是一个空壳公司。来，王慧。我就像刚刚蓝轩讲，如果是这样子，看起来从大家全部刚刚的讨论，其实它就是一个非常缜密的一个过程。我觉得它绝对不是只是以色列的一个警告而已，就是刚刚大家讨论到有关真主党，我觉得它其实出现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安全漏洞。它的这个要换成 BB 扣这件事情，其实也就这一年内的事情。那他这一批刚拿到的新的这个 BB 扣，刚好都是我看到有一些像真主党的重要干部，确实包含他的这个儿子啊什么都有身亡这样的一个事情。因为他当时的这整个引爆其实是太有计划，光想就觉得很恐怖。他让手机先响，所以同时在他这个真主党里面的重要干部，他们都同时有这个 BB 扣。他响了，响了之后，大家拿起来会很靠近。就是去看嘛，所以他们很多都是眼睛跟手都受到重伤这样子。所以如果就像刚刚那个费老爷讲到，如果我们民用的这样子，可能我们现在的时代年轻人已经没看过 BB 扣，但是在我们年轻的时候都是用 BB 扣。如果我们这种民用的包含手机都会变成让它变成有武器可以渗透的可能，那想这个不是我们今天国安单位问一问而已啊，这还是一个全球的问题。我觉得这对台湾的危机是非同小可，因为承接刚才费鸿泰委员提到的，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过去一段时间赖清德总统只是针对中俄的领土争议稍微评论，我们上礼拜好多的公家机关的网络是被骇客直接攻击的，攻击到整个瘫痪。那如果让这些激进分子认为台湾在中间有角色，那我们的国安怎么谁来顾？所以我基本上可以觉得，就是说在这中间有很大的疑点。刚才提到，就是说如果今天这个 BB 扣可以当成武器，那很多可以，只要有瞬间电流能量的产品，它都可以，因为它就是因为瞬间电流引发那一个这个触能，让它这个炸掉。所以过去大家讲说这个手机是不是电池有问题？电池有问题，不可能一个爆炸是炸九个。他可能一个人两个人，所以他未来怎么可能就是去盘点这些有可能用瞬间电流产生的炸弹，我觉得是接下来他可能在真主党的过程中也会防范的。第二个我觉得跟台湾有关的是，我们知道这个 BBQ 公司在这个天下的眼睛，就是整个论述里面，荷兰市占率99%，美国市占率60%，澳洲市占率70%，他是 BBQ 界的台积电。
那如果他是 BBQ 台积电，他有可能随随便便借牌给人家吗？联合利华有可能随便借牌给人家吗？那三星有可能随便借牌给人家吗？不可能嘛！所以今天我觉得这个老板应该出来讲清楚，为什么你知道这个 BAC 原本是要跟你采购去欧洲卖的，后来自己制造，你他是一个空壳公司，根本没有制造，你为什么不知道？然后呢，他是透过谁知道在哪一个国家生产，你竟然没有掌握？这是一个最大的问号，你把名誉借给人家，然后你连制造的地点在哪里，我觉得这匪夷所思。第二个，你的金流是来自于中东，你来自于中东，然后你不知道他在哪里制造，你又知道在这过程中有很多这个中东战事的可能性，然后你完全为之一词继续领钱，我觉得有可能吗？不可能吧？怎么可能一个这么大的公司，然后针对自己的供应链里面的这个行销的销售的这个我们讲说零售的这个部分，完完全全没有掌握？所以我觉得台湾我们的执政党或是我们的有关单位，不能有一句认知作战就带过去了。因为如果让这些有关的激进单位觉得是台湾在中间的过程中，那我们的进出口管制的单位，那我们的国安单位有没有办法查出有没有第二家的金阿波罗，下次有可能在这场战争的过程中，在从中作梗，或是让人家变成一个利用的工具，我觉得这才是对于台湾未来最重要的一个课题。就现在，如果到银行开户哈，银行都要问你很多问题，这叫做英文叫做 Know Your Customer KYC 啊，知道你的顾客。现在看起来，金阿波罗对他的顾客不了解啊，哦，所以这些外销厂商也应该要知道你们的顾客啊。哦，你现在光出事以后发表一个声明，说都跟我无关，有什么用呢？我只是挂名，有什么用呢？哦，那另外呢，英国金融时报说，他如果在欧洲组装，也可能使用台湾的零组件，也要注意到底零组件有没有，因为台湾就零件是很厉害的，也许我们那个成品不是那么好，品牌不是那么有名，但是零组件很厉害啊。那另外呢，这个 BAC 的公司匈牙利官网也消失了 ，non found， 找不到了。就突然就一系列就没有了哦，然后呢，这个公司本身呢就贴一个 A 4的纸，一般公司还有一个木招牌嘛，哦，就贴个 A 4的纸，那个地点是很多公司都在用的，就像有些时候台湾也有了啊，一个办大家很多办公室很贵嘛，但他共用一个办公室，有的时候有的时候没有，一个女秘书帮你接电话这个传递啊，有的时候有没有，然后大家共用共同负担，那现这个地方也是这样。但是用一个纸 A 4的纸就当成公司的招牌，这也是很好笑哈。那现在匈牙利也曾经，大家很担心啊。匈牙利也是没有在我们境内生产，结果我们进去不是说我们没有生产这东西，匈牙利也说我们没有生产这东西，不在我们这个地方啊。那国安人士说这个北京引资呼之欲出啊，因为呢台湾制造，这不是北京讲的，是你那个 BBQ 写的 Made in Taiwan 啊，那是北京帮你印的，这不是很奇怪吗？哦，而且那个 distributor 还写。Go Apollo， distributor 还写的，就是那个经销商，那顾立雄也说我们没有获得以色列通知，以色列跟我们没那么好，没有告诉我们，没有告诉我们。来，江龙，我关心的是台湾要如何去向这个世界，尤其是向穆斯林中东的国家去说明，并且取得他们的信任。如果有跟中东的穆斯林稍微在注意跟打交道的，他们对台湾是很有意见、很有戒心的。从过去 IS 的宣传影片呢，把台湾的101当作是一个攻击目标，你认为那是开玩笑吗？他是有意见。台湾在中东的问题当中，极端的倾向以色列，以哈冲突的过程当中也是一样。可是，在台湾穆斯林朋友很多，台湾的穆斯林朋友非常多，东南亚来的许多是穆斯林。这个事情发生了之后，刚赵宜翔议员呢讲了一点呢，我深有同感，但是他可能没有把它讲完全。以色列是不是一个恐怖主义国家？按照恐怖主义，我们就用美国国务院依照呢美国法典第22条定义恐怖主义，符合这个定义的，国务院就把它摆在名单上面。那个定义呢很简单，次国家组织运用非暴力与军事人员无关的手段制造恐怖为以杀伤的手段的，他就把你当作恐怖主义。以色列算不算？当然算啊。
我觉得台湾到现在为止，以哈冲突发生之后，联合国呢经过四次的投票，每一次都是压倒性的反以色列。以色列大概只有十个国家支持，十个国家里面扣除掉美国，里面剩下九个，扣除掉以色列剩下八个，八个里面呢有五个是台湾的邦交国，基本上面呢都是美国叫了就会动的。台湾呢被归诸于就是说全世界最核心的挺以色列的群体之一，台湾要非常的小心。好，那像这一次使用这一次的炸，这次爆炸式事件，我看了，我昨天到现在我一直都在看，看中东，看真主党很有限的讯息。他们说这可恶的原因就是说，为什么连小孩子都被炸？因为呢，那个爆炸发生之前几秒钟呢，每一个 BB call 都收到讯号。就是讯号先叫了，是啊，扣这个讯号警报嘛。对，就是都讯号叫了之后，因为你会拿来看嘛。如果没有叫，如果你就只是呢摆在这叫，突然间爆了，你可能呢不见得会炸到人。可是他叫了，所以呢有小孩子呢去拿爸爸放在桌上的 BB 扣就看。看了之后呢，就炸了。他刻意的让他呢发生震动，发讯号给他，你要急着看到底是谁发给我，一个一个炸，三十分钟之内呢都诈骗。当然说对呢，对真主党当然很有冲击，但真主党没有这么弱了。真主党在中东是很强大的一支武力，真主党的人数大概有11万。但是这一次，因为他们连 BB code 都不敢用了，他们的横向联系呢，一定呢会出很大的问题。但是谁在使用 BB code？ 我们也把它想得太简单。我或者是蓝轩，因为我们都是资深的媒体啊，我们想的 BB code 就是那个样子。现在 BB code 都是变种的，许多的单位在使用 BB code， 比如说医院的医护呢，今天呢，如果有紧急的，就是说呢，这个急救的时候，我要一对多的，就发一个讯号之后呢，所有的团队马上回来。BB call 最有用，电话我怎么可能一个个打？第二个，你在餐厅里面呢，常常看到。第三个，为什么跟军方有关？这家金阿波罗为什么会深受美国的青睐？没有特别背景，但是你知道特种部队是用 BB call 的。特种部队包括他们，你看到的电影里面那也不是假的，身上都带着简单的通讯的装备，大部分做 BB call 的同时也做 mini mic， 这种的 mini mic 呢，就是小单位短距离通讯的时候，包括餐厅里面，你看到呢进门的那个呢，跟后面的那个呢在讲话的隔着衣服呢小声讲话，那都是属于呢他们的业务的范围。当这些事情被台湾贴上标签了之后，到今天为止，我认为台湾还是有很多讲不清楚的，所以我不愿意轻易的相信这件事情呢是这么的简单，因为终究要做出那个东西，绝对不是中间呢我把货物拦下来之后然后再打开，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它一定在工厂里面就完成了，在哪一个工厂里面完成。这个呢，我们现在呢，金阿波罗的老板说，那个钱是从中东汇进来，能不能告诉我们一下多少钱？你授权贴牌那个呢，授权费是多少钱？有没有生产制造的费用？我希望跟台湾没有关系，大家会比较好解释。但是如果跟台湾有关系，台湾的麻烦就大了。那对不起，我还是要补充一下，我刚并没有说这个以色列是恐怖主义，没有，我是说我，对，我说我觉得我还是觉得以色列当然要小心。作为民主国家，当然任何国家都要避免无差别性的这种对待或者这种攻击，尤其针对小孩子，我想这个应该是民主国家大家该有的共识啊。休息一下再回来。长者是宝，需要陪伴与照顾。一人一点力，爱就大无限。好，大陆昨天突然公布对台湾的34项农产品呢免关税的措施，下礼拜三停止，不给你免了。那大陆财政部说呢，台湾对大陆采取歧视性的措施，因为有1000多项农产品台湾是不准大陆进的啦，因为保护我们的农业嘛，所以他说阻碍两岸的经贸合作。主要原因还不是这个，主要原因就是赖清德他说你是把你定成台独嘛，那你既然是台独，我干嘛给你优惠呢？不必啦。所以当然我们的农业部说没什么了不起，关税才100多万美金，这个我们承受得了。100多万美金对你来讲也许是小钱，对那个当时的农民来讲是大钱呢。100多万美金那只是关税啊，你加上农产品的成本售价就不止100多万，可能1000多万都不止啊。那你很可能因为关税它的竞争力就不够了，就有这种可能。而且关税只是一个态度，表示他对你不再优惠了。当不再优惠的时候，水果不买你的了，因为大陆非要买你的水果农产品，他的东西比你好多了。
我们当然有水果比他好的，但他的什么苹果啊、梨啊，好的不得了啊。这礼拜天晚上我到人家家做客，弄了一个台湾的梨，这不错，我吃的好好吃啊。有一个人说，我在山东种了30,000坪的梨树，比这个好吃多了，又便宜。我们专门外销日本的，所以你就知道说，他有些水果是不比你差的，又便宜。他买你的东西很多，一方面当然是就是等于是友善，大家朋友嘛，就是买一点东西啊，交个朋友这样。那将来不是只有关税问题啊？另外 ，ECFA 只有这个水果吗？它已经是第三波了，将来会不会有第四波、第五波呢？哦，将来会不会包括高科技产品呢？哦，我们现在都讲说，说我们高科技产品它靠我们了，但现在美国这样打压它半导体，它可能自己去发展了，过几年就发展出来。你觉得它发展不出来吗？它一定发展得出来的。哦，它都能上太空了。对不对？人造卫星也可以去了，然后这个核子弹早就做好了。你认为他的高阶人才会少吗？对不对？所以你想到这点，你要想到未来，不是只有现在，两岸保持一个和平的关系，互通有无，还是很重要的了啊、哦。好吧，国台办说呢，强烈支持他们的这个财政部，他当然支持嘛，说台独只会害台湾啊、哦。然后现在包括芒果、芭乐、莲雾、凤梨、柚子，本来柚子还说开放了啊、哦，结果现在柚子关税也要。要征收的，行政院说我们早就准备了，早就知道你们会干这个事情了啊、哦。陆委会也说你这种政治操作无助两岸关系了啊、哦。那这个农业部说呢，损失有限了啊、哦，是可以控制的了啊、哦。所以我讲这叫何不食肉糜啊、哦。那另外呢，这个牛许廷就说是不是应该调整两岸政策，至少不要搞得这样敌对嘛哈、哦。那另外呢，张立善说牺牲的是农民，对啊，最后倒霉的是农民啊，是渔民啊，是这些商人啊等等啊、哦。我们看一下。中秋节前，台湾文旦刚外销一波出去，但大陆18号片面宣布，9月25号开始要取消台湾农渔品零关税，15种水果以及19种蔬菜水产品，包括释迦柚子、白带鱼、青鱼等，要进口到大陆得多付关税。因为不确定性太高，目前柚子卖到大陆剩下10%，其他主要找高单价国家来合作，包括新加坡、加拿大跟日本。去年销往大陆农渔产品总共5亿美元，这次受影响的34种品项占了736万美元，如果要支付关税，大约是107万美元。但其实对岸陆续停止我们出口，真正享有零关税项目少，对台湾影响不大。唯独我们的凤梨世家90%卖到大陆，如果关税加上运销成本等，还有低价水果来竞争，像是大陆近年。自产面积是台湾总量的4倍，再过一阵子品质跟上台湾，低成本对我们来说就会冲击。我自己在做立委的时候，凤梨世家这件事情是我最有感的，因为当时大陆不进的时候，我记得台中县长劳县长，其实他就是像刚刚张立善县长一样，就是说你就把这个压力要推到地方父母官，因为民众一个是卖不出去，或者是说呢，他就要被加关税，那他一定会先去跟他的地方父母官来做相关的一个反应啊。那当然这次的决定非常的突然，我自己看到柚子在上面的时候，心里是觉得哦，好家在，那个好家在是我们这个中秋节刚过，我们知道我们南部的这个农民其实已经进了蛮多到这个大陆去，所以我觉得这个突然虽然是非常的突然，但是也并不太大的意外。老实说，这段时间从赖清德上来之后，两岸的这样的一个紧张的这个氛围啦，就是看不到彼此的一个善意。好，那我们尤其是我们的这个赖总统了，这个台独的这个形象，在各种的这个发言里面呢，完全也不让大家惊讶哈。所以我想，这个大陆在这个大家会觉得说有点突袭了，好像要以农来这个逼政的部分哦。刚刚费老爷有提到，就是说我觉得我们现在他就是先打一个，我们其实有可能会这样做。那我觉得我们一直在讲，所以也希望这个两岸的这个旅游可以更畅通嘛，所以这个沟通的一个渠道上面，不能够把这样的一个压力回到地方的政府的父母官，或者是一些明代有在做相关的一个努力。我觉得中央政府，尤其是这个赖清德的赖总统，他的相关的一个发言，其实还是要更友善一些。来，洪大兄，我们现在跟大陆的港澳跟台湾的。港澳加大陆跟台湾的贸易额啊，超过台湾我们贸易额的40%。我们前几年都是赚人1000多亿嘛哈。从 ECFA 哈 ，ECFA 可以让台湾每年大概节省一开始5亿，但现在到目前为止，到去年的数字我记得它大概10亿美金。
这个案子我是觉得警告意味比较重哈，大概可以接关税的减让大概是$100万，其实相对于整个整个讲起来大概很小很小，但是警告的意味是什么意思呢？你大家不要忘了 ，ECFA 到现在，不管国民党执政的时候所推动的，现在民党蔡英文总统的8年，他也不希望 ECFA 就消失，因为确实让台湾获利很多。刚才那个赵大哥讲的，你没有这个关税，你可能就没有这个竞争力啊！那个我们说一年关税可以节省10亿美金。并不代表只有10亿啊，可能是好几百亿美金的这个出口可以带动多少的就业人口。如果这个没有的话，大陆可能会把这个订单转到别的国家去，因为可以替代台湾，包括电子产品，也不是只有台湾的。台湾虽然电子产品是全世界制造的这个主要的工厂，但是大家不要忘了，韩国也是啊，所以从很多的角度来看，两岸刚才这个刘委员的建议，我是觉得我们政府应该可以好好的参考一下。毕竟台湾那么少的资源那么少，主要还是靠贸易。那这个林涛。基本上我们看到，就算纵使说现在看起来农委会或是相关单位讲说2023为止34个品项是$736万，可是就像赵大哥讲的，拜托，这些每一项农产品每一项鱼产品都是一个家庭或一个家族的生计耶，你怎么可以说今天$736万好像就很少，我就没有感觉？怎么有这种完全没有感同身受或同理心的政府在那边？第一个，第二个，你要讲中国大陆降，可是我们看到2023一到11月的数据，日本也降啊，日本整个销日的平均降了$1亿，下降15.2%，是2009年金融海啸到现在销日的水农产品的新低点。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大陆也在降，日本也在降，我们的通路变得越来越限缩，越来越少。但你可以说是日币贬值，或是日本加入 RCEP， 可是你要知道，日本跟韩国跟中国大陆，接下来 RCEP， 接下来 FTA， 甚至中国大陆跟这些东南亚国协正在密集的要把这个贸易谈判，未来的农产品全部都要零关税的状况之下，台湾的准备在哪里？他讲说我们赶快外销到一个精致的农业啊，更多的国家，可现在连日本都在下降15.2%，你要叫这些农渔产品农民渔民怎么办啊？所以你这边看到凤梨、芭乐，对不对？鲳鱼、带鱼、青江菜，哎，这些台湾人很多人种，哎，那你一项一项一项加起来，这就是我们所有的市民、所有的百姓。所以我觉得今天我刚才看到那个手板，农委会也好，陆委会也好，风险很低啦，影响有限啦，不会影响大局啦。你这种是正副官吗？你这种是父母官吗？我觉得听得很难过。接下来再回来。